场举行的音乐活动在14号下午完美落幕，有小邓丽君之称的詹曼玲重现邓丽君曼妙的经典歌声。那么另外呢，除了小邓丽君之外，还请来实力派歌手唤起4、5年级生的记忆，非常温馨。变脸变得利落，完全找不出蛛丝马迹。魔幻大师林显廷大展身手，呈现民族记忆。头戴银色亮眼法式，穿着白色西装外套，搭配一袭暗红色的小礼服，新生代美声女歌手詹曼玲有小邓丽君之称，台下的嘉宾听得如痴如醉。邀请艺人歌手卖力演出，为的就是要重现3、4、5年级生的记忆，用歌声来打动民众的心。